黄鸭子蒋淑清把我那最便宜的眼镜拿走修去了，我说你给我换个框就行，找那个恨不得十块钱一个的框，他说我那玻璃磨毛了，又要给我换个新玻璃。哎呀，我说你又浪费了，一浪费我数吧数吧，我眼镜啊大概有七八个，然后真是浪费。这是大黄鸭子蒋淑清给我配的适合看电视屏幕的。我一直没看电视屏幕的，我认为中国啊，我是耳目喉舌呀，耳目耳聪目明，耳目喉舌最重要的是听，听人家说，不是你到那儿瞎显明白去了。我老看那个表演的那些能够上那些地方的记者，一上来叨逼叨逼说一大堆啊，说的他好像比这个提问的比那个要回答问题的还知道还多。你知道那么多你还问人家干嘛呀，是吧？所以我采访的时候基本不说话。我认为中国有两个省，也不叫两个省啊，两个地儿我是特别喜欢的，一个是东北，一个是西北。东北就是东北虎，我前妻都是东北的，哈尔滨的，再一个西北。东北呢就是古代的契丹，辽国，就是跟岳飞啊杨家将啊打仗的辽国，现在都是我们骨肉兄弟了，但古代那都属于是那叫什么东夷。然后西北更是，西北是我最喜欢的，因为我会游泳，我游泳姿势不好，但基本上游个三个小时没问题，在海里，你说你牛吹牛逼，我在南极游过，我游的时候有两个人可以证明我，一是复旦的葛剑雄，一是北大的周国平，社科院的周国平。葛剑雄怕我淹死，还拿一绳拴我身上。南极那水大概零度左右，我在南极长城站扑通就跳下去了，这葛剑雄赶紧就把我给提了上来了。周国平拿着相机没给我拍下来，让我白下了一次海。热地儿的海那就是红海，苏伊士运河，红海，我横渡过红海。裤衩都让鲨鱼给咬破了，那鲨鱼啊，因为我那裤衩可能脏，可能骚，布布愣愣的支棱着，鲨鱼就过来咬。鲨鱼有大鲨鱼小鲨鱼，好多小鲨鱼也就是还没我大腿长呢，吃不了我，它就跟着好玩。我刚才说西北东北，西北虎东北狼，东北就是张学良，西北就是杨虎城。我先说东北。东北是中国最早造汽车的，那时候是沈阳张学良造的，叫民生牌汽车，北大营的。后来张学良跑了，那些车都到日本人手里边了。现在开车都爱兴 SUV，SUV 第一辆引进中国 SUV 这概念的是沈阳，就是北大营。当年张学良引进的什么车呢？叫美国通用雪佛兰开拓者，就是这辆车。这车一弄，就说得炒作，炒作怎么炒作？就找到我，给了我一辆。给我这人叫万宇飞，原来是昆明军区的，是解放军啊，昆明军区篮球队的。他媳妇儿大概是做广告公司的，他媳妇儿就告他，所以中国决定事儿的，中国女人品味都比男人高，所以现在你看什么女排女足，不说男排男足。男的都不成，所以女的都找老外去了。他给了我这么一个车，我就把这个车开到了珠峰，把这车开坏那儿了。然后他没说我坏，说再给你换一辆比这更大的，就是塔后伊。塔后伊是美国加利福尼亚靠近内华达的一个大湖。美国通用汽车公司把那些猛的车都用湖和野蛮的河命名，比如御空啊。我这车停在哪儿呢？停在印度大使馆的院里边，我跟印度大使是铁哥们儿。这是印度大使的秘书来这儿看我这车。
我怎么想起这件事来呢？是印度大使啊，叫梅农，他原来是印度驻以色列大使。我在中东当记者的时候，我去过5次以色列，新华社的2个分社，特拉维夫、耶路撒冷的电头都是我开辟的，也就说在我之前那儿没新华社，所以他知道我的名字，我就给他写封信。这个梅农呢是周恩来的好朋友，是贵族，他们家祖上不是祖上，就他上一辈当过印度的国防部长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印度跟中国人都是人最多的两个民族，隔着一喜马拉雅山，两国几乎同种啊，我们都是亚洲人，他们是雅利安人，我们是黄种人，然后说，我说他们又有核武器，互相不来往，我特想去了解印度，但根据印度的法律，中国人、巴基斯坦人、孟加拉人、斯里兰卡人、缅甸人啊，都不能从陆路进入印度，你可以去印度，但坐飞机飞新德里。他就帮我运作这件事儿，他说你怎么去呢？我说我就开这辆车，这是我开到印度使馆院里边，印度检查我这车，印度还给我派了一翻译，这是在北大的留学生，印度建议我走哪条路。后来这车呢，6缸 V6 啊，4.3 Wotec 发动机，是很好的车，但是这时候就出现一个问题，这车摊上事儿了啊，就是这个仰容跟东北的那个一把，敏感就出事儿了，这个公司就不再造车了。你看我改动的车啊，这个都是一个沃恩的那叫什么 Winch 绞盘，我的车改过油箱，我的车有2个油箱，我的车顶上可以装2个备用胎，但是呢一有事儿，这个东北这个沈阳的雪佛兰开拓者就不再引进塔后裔了，这辆车这个车厂的万总就对能不能走这么远产生了怀疑。就在这时候，北京切诺基就让我去讲课，我一讲课不要紧，立马给了我一6缸切诺基啊，我前脚还没走呢，切诺基的一把美国老板，那是一美国兵啊，打过海湾战争的，说唐老鸭你给一6缸的是侮辱我们切诺基，给8缸的马上就换成了这辆8缸的切诺基。给我之后，我说这切诺基 V8 4.7 仍然不够，我需要改装，他说那改啊，在改装的时候给我车装电台的这人叫曾虎，曾武他爸叫曾思玉啊，曾武跟杨继平是表兄弟啊，中国这些将军们的孩子好像也都是表兄弟。这是我这车到北京机动车马驹桥去上车牌子，上车牌子得亲自去这牌子，改装就装上了 ARB 的保险杠，装上了沃恩 Winch， Winch 就是我又装逼了， Winch 就是绞盘，二次大战的，因为这车越野要掉在坑里得自己把它绞出来啊。那时候我年轻，见个车就整天的擦，现在我那车哎呦根本就不擦了，这是巴基斯坦，说你跟印度好，巴基斯坦是不是烦你啊？这是巴基斯坦的文化参赞，接见我。这是唐僧取经，我准备，这是巴基斯坦的大使，大使啊，就是巴基斯坦你们老说的巴铁住这儿的一把，这是巴铁，巴基斯坦大使，这巴基斯坦大使和我。这个呢，穿的Nike， 穿耐克的这人是 CCTV 的制片人。CCTV 当时有个节目叫《东方时空》，东方时空这耐克是赞助 CCTV 东方时空的。CCTV 东方时空的头叫时间，时间他爸是我同事，是新华社记者石盘奇，石盘奇儿子叫时间。
时间的媳妇儿是中国音乐学院毕业的那个拉二胡的，中国最有名的拉二胡的，最有名拉二胡的那个女的的老师叫王老师。王老师和那个当时中宣部长丁端根是一单挑啊。你看我一说，这是巴基斯坦的国父珍娜，这穿 Nike 的是CCTV 啊，这是巴基斯坦大使。他为什么来呢？CCTV 准备派着一个摄制组跟着我，当然后来这个他不能全跟，好多敏感地带人家只让唐诗曾一个人过，所以 CCTV 没能那几段就得坐飞机跳过去啊。他们都知道我是一个世界认为的真正的记者，不是记者的人那些段不让走。这是我啊，这都是走之前呢，这是印度，我在说服这些人，我又把我这车开到印度大使馆啊，说服印度，啊，他们不相信，啊，在印度大使馆，他们就我那一天一天的说服 CCTV 的制片人 ，CCTV 的摄爷，这个摄爷叫阿道，后来有一个 CCTV 有一个女的特有名，拍了什么空气污染什么的。那个的总导演就是这个阿道，阿道跟我去了村印度，我就老吹牛逼，我说那叫柴静的总导演是我的实习生。这些都是我路上的了啊。中国佛教协会也特觉得我这事儿特牛逼，这是中国佛教协会主席，这是中国佛教博物馆馆长，中国佛教图书馆馆长。都加持我这件事儿，你看我当时牛逼大了。这是我师父镇国法师，那时候我儿子刚两岁。这是他们给我这车念经。这是天津武警指挥学院政委李纯德，他让沿途的武警保护我。你看他把他的手机给我的手机给我的名片上的手号打个电话，打完电话他跟我说不要告诉任何人，包括也不告诉跟我在我边上的 CCTV， 就说你有危险的时候拨这个号，但是如果真有危险我还能拨手机吗？他不喝酒，他喝茶，跟我干杯。我车上就贴了这么一张纸，这纸上是周恩来说的一句话，叫 Hindu Chili 白白，意思就是印度中国铁哥们儿。但是我贴了这个犯了一个错误，我就给贴在车上了，后来我忘了，因为我得先进巴基斯坦后进印度，一进巴基斯坦，哎呦，巴基斯坦那会儿跟印度紧张，就不喜欢我这字儿了。我就赶紧又从路上找了点不干胶粘在这上边，结果这一粘，那些都是劣质的啊。巴基斯坦人好奇，老要揭开看，揭开一看大怒啊。但后来我说我是记者，记者是没有立场的，记者走到哪儿爱哪儿啊，盲目的到处乱打架乱怼，那不是记者。我是记者，我是来这儿拍，我是来发现巴基斯坦哪儿好的，所以巴基斯坦也是我铁哥们儿。Hindu Chili 拜拜。